家好，我是圆圆。今天把车收拾了一下，老公明天是不是要出发了？和爸出发了。目的地是西藏拉萨。那就一路玩好了。我带着爸怎么说呀？多看看风景，吃好点，玩好点。你放心吧，你在家里照顾好小孩就行。好了。你明天出发是不是？真的也是太巧了，我的手机修好了。我的手机前几天大概有7、8天前吧，坏了。对。真的就是坏了，莫名其妙的坏。然后就一直拿去修。今天刚刚打电话来说修好了，本来我还想着我没有手机用，然后我用了你的手机嘛，用了你导航的手机。现在有了，正好我可以拿回来，把这个手机，现在这个手机还给你。好的。本来是想着他修不好，干嘛呢？本来是想着他要是修好了，我就把这个导航手机再寄给你。他要是修不好的话，我再买个手机，再把这个导航的寄给你。手机坏的那一刻，哎呀，我当时我真的感觉我离不开手机了。手机坏的那一刻，我好难受。但是我又不舍得花钱，你问我说给我买个最新的，买个苹果手机嘛，我说算了吧，1万块钱。然后我就说去修，结果去修的时候，修了5天，有5天了哈。哎呦，修的我好着急。就在前天我就跑过去，我跟他说，我说我不修了。他就说，他怎么说来着？他说已经把那个拆下来了。然后主板 CPU 装不上去了，他说他要去那个什么，再买个配件，给我装上去。对。结果他今天装上去了，配件也不知道他是买的还是借的，给我弄上了。对，好了，他说，现在我们就去取手机。好了，我新手机用不上。我的历程就是这个样子，开始刚坏，舍不得买手机，后来他修了好几天后，我这个人一直好焦虑，我就感觉我离不开手机，我就当时就想，我就想立马冲到手机店去拎一部手机回来。因为当时还没有用你这个手机。是的。走，骑着我的小3轮。手机拿回来了，这是我的手机啊，已经成了一个新手机了，就啥也没有了，真的啥也没有了。新手机，老板说他亏大了。老公，当初老公把手机送过去修的时候，他俩谈好价钱了。我都是如实说的，掉到河里泡了5分钟，回来之后就大修一次，回来就不开机了。现在用了半年。都正常的，又不开机了。不是能开机，就是能强制开机。开机后，然后你就要一直用着手机，就比如看视频，你要一直看着，然后它就不会关机。你只要不看了，退出那个程序了，默默的等待，还不到1分钟，它就咔嚓一下就闪关了。然后你又得去强制性的，就是摁这里，摁着手头才把它给摁开机。然后老板一看这情况，应该是觉得没啥大问题吧。然后他就接了，当初说的是什么 CPU 脱焊，后来今天说的是什么？他第一次他以为是那个电源芯片的问题，结果不是，后来把那个 CPU 那个又重新焊了一下锡。反正今天就是说他进了一块人家的旧板子，是我的主板坏了，把人家旧板子上的就是东西全部点到我这个手机上来了。他说我的是什么？他那个名词叫什么？叫什么字来着？字库。叫字库，我的字库坏了。老板真的是修了7天有了吧？这个钱他也挣得很不容易。他等配件了，知道吧？对，他等配。难道连着给你修7天的？那还谁受得了？老板说了，老板说的是他一直在亏，他修到半路他就觉得亏了，但是他说他不修完那也是亏，所以说只能硬着头皮往下修。老板这么说，我们就想缓解一下嘛。我老公就说，下次手机坏了还找你修，结果老板立马接一句话，你下次来我要谨慎一点。